年一度的毕业季已经来临，在沈阳航空航天大学中的小企照相馆又将迎来一年之中最忙碌的时候。宋德明是该校大三的学生，同时也是小企照相馆的创始人。在完成课业之余，他最大的爱好就是摄影。也正因如此，在取得学校的创业支持后，他在校园内开创了一家主要服务于校内大学生的照相馆。我这个工作室是去年10月份成立的，然后参加学校的创新创业大赛，然后并获得了一等奖，然后学校也是非常支持我，开这家照相馆。然后呢，因为在学校没有像这种摄影工作室，然后因为学生证件照啊，还有一些毕业照留念、校友回归等等这些业务，在校园内一直没有开展下去。然后我就看到了这个市场，然后也是。专业的老师也认为这是有市场的，然后就支持我在学校食堂2楼开了这家照相馆。在创业一年多的时间里，学校老师不仅给予了宋德明创业指导上的支持，同时在学习方面也给他带来了一份特别的照顾。我是宋德明同学的创新创业指导老师，在知道宋德明对咱们这个摄影技术有特别深厚的兴趣的时候呢，我们也是给予了一定的这个鼓励和帮扶，然后也是积极的响应国家的双创的这个政策，对于这个宋德明同学在这个创新创业上给予了很大的帮助。同时呢，在这个学业上，我们也是给宋德明同学提供了很多很多的资料，复习资料，然后也是在创业的同时呢，不想让他把这个学业落一下。照相馆开业后，迅速在学校传播开来，并得到了同学们的好评。照相馆可以提供最美证件照、创意毕业照、简历设计等特色服务。在照相馆营业一年多的时间里，刚刚入学的新生、校园情侣和即将毕业的学生都成为了他的主要客源。创业的同时还要兼顾学业，虽然忙碌而辛苦，但能够换来同学们满意的笑容，宋德明还是乐在其中。如果要是就是工作量特别大的时候，然后我们团队之间就是相互协调，排个时间表，然后就是比如说谁没有课的人就是来在这一直坐班啊，就是服务于学生。宋德明说，每年的毕业季都是他最忙碌的时候，为了给同学们留住最美好的校园记忆，他会将自己一些创意想法融入到照片之中，让每一组照片都显得与众不同。他说，最忙的时候一天能拍摄3组照片，有时拍摄一个班级的毕业照就要花费大半天的时间。从最开始的一个人的照相馆扩大到现在拥有10几个人的规模，他始终坚持一个不变的宗旨，就是给同学带来最好的服务，拍出最好的照片。之前是同学这边在朋友圈转发过他的信息宣传，然后在北师堂这边工作室离我们很近，然后身边的同学老师都会去那边拍，因为是同学嘛，所以修的时候可以说得更肆意一些，更自由一些，然后修得非常仔细，非常喜欢的这边，觉得很棒。还有一年，宋德明也即将毕业。如今，小企照相馆在鞍山科技大学开设了分店，未来还将在沈阳航空航天大学开设第2家照相馆。说到毕业后的发展，宋德明的眼里充满了期待。接下来想先考研，然后如果要考研成功了，我还好可以继续开我这家照相馆，然后让它继续营业下去。如果说我要是就业的话，我想把这个遗传就留下给学校，或者说让下一届学弟啊接着经营，不想让他这个就是我走了之后这个照相馆就关闭了。摄影不光是我一个个人爱好，也不光是我一份收入，它是像是那种就无论以后我是考研了还是就业了，它就是一直不会离开我，它就像是我一生追求的一个东西一样，就一直也不会离开我。